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在山西的黄土高原上面，这里也属于大山深处。今天来看一个山寨呀。其实山寨之前我们看了很多，不过今天这个非常特殊啊，因为这个山寨竟然会有翁城，并且呢，整个寨子还分为内城跟外城，这个就非常有意思了。我们一般听到翁城是讲古代的那些城市或者是一个城堡，而一个私人建造的山寨呢，竟然是有翁城。这就非常了不得了，估计呢身份会非常不一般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去看一下这个山寨到底有什么特殊之处，为什么会修建这个样子，到底是谁所建？西寨，这个山寨就在这个山顶，在视频里面看起来没有多高，这实际的话，你爬上去估计要40-50分钟啊。山寨其实我现在也看了一点，不过呢，在山西的山寨可能比较多啊，因为山西在明清的时候晋商特别多，那么那些晋商他们为了保护自己财产，碰到战乱时期或者防止土匪，他们都会在山里面修建一座山寨。你像太谷，当时是有名的晋商聚居地，有这样一句话说嘛，晋商以在太谷能有一座院子为荣，就是并不是说你什么人都能在太谷有一栋大院的。现在已经到了山寨的脚下，大家看一下，山寨在那个位置，等于是修在悬崖顶部，在这个地方真的是易守难攻啊。走上来发现这里有个停车场，早知道我也把车开上来，因为我从下面走上来到现在已经花了差不多半个小时。今天的温度非常高啊，大概35、6度。我也没有想到山西入秋了还有这么高的温度。现在呢，我们得继续爬上去，山寨在我的头顶，现在向上面进发，这非常陡峭啊。这种山寨修建的地方，基本上都算是易守难攻。这里应该是当地的村民把它开凿了一条道路出来，要不然完全是在这个坡上走，就非常难走了。我刚才来的时候，听下面的村民说，这里呢可能要准备开发了，因为这个毕竟是一个100年前的山寨，很有代表意义嘛。这个是整个一个墙壁，我们现在要进入这个山寨怎么办呢？前方有个洞，可能得钻洞过去。因为现在这个山寨，我现在也不知道它的正门在哪里，只能根据这个地形走上来。那么就得必须穿越这个山洞过去，这个山洞还挺大的，在这里呢还能看到围墙。那么我感觉啊，从这个洞钻过去是整个寨子的第一道关口。大家看一下这个通道，很有意思吧？拱券型的，应该是人工开凿的。我不知道这个过道是不是进入这个山寨的唯一通道。不过呢，我查资料的时候了解到，这个山寨里面有暗道，有很多防御措施。这个通道你看，全是这种人工开凿的痕迹。走过去看看，通道不高啊，矮的地方只有1米。这个出来就真的是别有洞天呐。这里是一大块平地，然后上面还有。那么我们现在处在这个位置是干嘛用的呢？这个就是我们经常看那个古城墙，它的第一道关口翁城，大家能够想象得出来不？一个私人建造的山寨，居然有翁城。一般正常来讲，翁城是一个古城的标志。通过这个翁城，也能够想象出来它这个山寨的豪华程度。看看这个翁城的边上，这里还能看到遗留下来的城墙。那么我估计以前呢还是有挺高的。旁边呢就是悬崖，刚刚我就是从这里走上来的。整体这个悬崖的话都有60-70米高，所以如果有敌人来的话，他想进入这个山寨，就必须先通过翁城。那翁城的作用大家都知道了，就是打击来犯之敌，相当于关门打狗一样的。如果敌人实力比较强大，他真的进入翁城的话，那站在这个上面的人呢，守卫就可以向下攻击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山寨，我们翁城可以说是第一道防线。然后呢，在这个上面
有城墙，到了顶部还有，等于是我们现在看到了这里就有3层一样的。所以说，这个山寨的主人建造这个地方花了大量的财富啊，所以说一般的人也弄不了这样豪华的山寨的。这里还能看到很多木头，不知道是不是以前遗留下来的。在这个瓮城中间，这里有一个墙壁，我猜想应该是隐蔽啊，造壁，可以看到里面呢还有砖块，可能当时从这边一直过去都是如此。它刚好呢把后面这些窑洞挡住了。那后面这些窑洞呢，据说是家丁窑，就是这个山寨家丁住在这里。我们从整体看的话，这个山寨是非常庞大的。那么财主他一家躲在这里呢，他的仆人要过来，那家丁就住在这里。当然，这是一部分的家丁，在上面肯定还有他们家族那个下人居住的地方。这里还有一些车，估计应该是整理开发吧。哦，这里还有很多帽子，那么应该是最近在整理了。这个是典型那种窑洞。哦，外面温度好高啊！一走到这窑洞里面，舒服多了。在这里看到很多工具，难道这些是专门弄窑洞、平整或者加固的工具吗？我还是第一次见呢。那个锤子见过，这种的话没有，应该是往地下击打吧，就把土压实，可能是这个。再仔细看看这个瓮城，面积真的很大呀！我之前在河西走廊也好，在新疆也好，看到了很多那种古城，他们也有瓮城。不过呢，当时是由国家修建那个瓮城都没有这个大，也没有这么高，所以我们在这里也能想象出来，在几百年前晋商的那个财力啊，真的是不得了。那么这个山寨到底是谁修建的呢？它就是赫赫有名的8大晋商之一的长家修建的。因为晋商在明朝中后期就已经非常发达了，当时明末的话战乱比较多，特别那个时期呢，有李自成这个长家的人呢，相当于是为了躲避战乱，为了预防，就在这个黄土高原的山坡上面修建了这样一个山寨。所以算起来，这个山寨呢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了。他们也确实挺会选地方的，四周都是悬崖绝壁，直接是在一个山顶建造了一个山寨。这里有一个洞比较特殊，因为门口都是用这些砖弄的，走进去看看，也是一个大的窑洞。不过呢，这个窑洞感觉是相通的一样。哇，这个土很多都塌了，我猜想这里应该是一个通道吧。你看那边也有一个门，走过去看看。因为这里面是四通八达，有暗道嘛，不知道这里是不是通往其他什么地方。哦，这里看到了，是一个很大的天井一样，看到没有？一个竖井，然后下面有几个洞，不知道那个是不是通道啊？因为看得出来它也是拱券的，这是一个天井吧？如果从上面掉下来，很危险的，有10多米高。瓮城参观完了，就去上一级看一下。这里应该还是属于瓮城的位置，以前那里不知道是封闭的还是一个口子，反正过来的话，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天井。我刚才是站在那个位置嘛，这个下面现在可能我这个位置有20米。非常宽了，那么其实也是起到一个防御性的。这里我们说是天井，其实也算是一个陷阱。马上就到了山寨真正的内部了，可能过了这个通道，又是别有洞天。哎呦，估计错了，这里可能才是整个山寨的外层，它的内层还在那个墙壁的后面。真的是没想到啊！我一开始以为那个瓮城那一带属于外层，结果不是。那么在这里可以看到那个内层城墙，就跟我们在西北看的那些一样的。它的通道可能是在那里。在这里还有一个山洞，是可以观景的。直接过去的话，能看到黄土高原的特点，
这个不知道是以前修的还是现在的，可以称之是瞭望台吧。我猜想可能是以前留下来的。下面就是悬崖，然后外面呢就是黄土沟壑。这个观景还是很好的，这瞭望能够看到远处各个地方的情况，因为这里属于高处嘛，最高的地方，看外面的话是一览无余，有什么事情的话都可以看到。那么我猜想，如果是几百年前就遗留下来的，那基本上这个地方时时刻刻都有人在这里。这些就是外层以前窑洞的遗址，那么这一块应该也是住了很多人。这里还有个通道下去，等一下看看是什么。都是窑洞。它这里的窑洞以前可能是好几排，那么居住的人还是挺多的，一个大家族应该都是在这里居住。这些都是窑洞的遗址了。现在去下面这个洞穴里面看一看，不知道是不是藏财宝的地方，因为这个地方修建的不一样，它全是有砖块固定的。你看，它还有那些巨大的石头固定。前面都很黑，这个应该是暗道吗？逃生通道，不知道去往哪里啊？这里面太黑了，有点不敢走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是通往哪里的。走了100-200米，应该是快到出口了。它这个一直都是下坡的，洞口这里都有点倒塌了，试着往前走走看看。哦，这里就到了悬崖边上了。哦，这里是通往那个瓮城的。真是没想到，这条通道原来是外层通往瓮城的。那这个通道算起来是逃生通道。如果瓮城即将被攻破的时候，他们这些所谓的家丁人员就从这条通道逃到那个外层去，设计的非常巧妙和隐蔽啊。就等于是它这个其实内外全是连通的。一开始在瓮城的时候，我看到这里倒塌了，以为是窑洞，我就没有进去。万万没有想到，这居然是一个逃生的通道，暗道。我们看一下，这就是暗道的线路图，从外层中间通往了瓮城，确实非同一般呢。现在我们往回走，我猜想他们当时运送财宝，可能是不是这个通道？这个外层的城墙相对来说矮一点，内层真的是高啊！我感觉比我在河西走廊看到的很多城墙都高啊，跟万里长城一样。等一下看看能不能走上去。在内城墙旁边也有一个城墙，这个是隐蔽，就是让其他人看不到里面的情况。站在这个位置还是属于外层，前面一点就是内城墙，然后往右边看一下，这里的就是瓮城，很高吧？那敌人如果说进入到瓮城，我们就在这里打击来犯之敌。刚才我们在瓮城里面其实转了挺久的，那个地方呢有一个通道，那是一个陷阱。我们脚下呢就是刚才走的那个上百米的一条暗道。你看看这个上面，到处都能看到墙壁。那一块呢也有那个城墙，因为等于是把整个这个山寨围起来了。这里相当于四面是悬崖呀，吓我一跳。这里有个洞穴，没注意的话，真的会踩下去的。那可能也是直通下面。这边也是以前的外城，当时呢也生活了一部分的人。我估计他建了这个山寨，花了很长时间了。看到没有？又是悬崖。他等于是把这个城墙绕这个山顶建了一遍。我站在这个城墙下面，才能感觉到渺小啊。这个城墙估摸着大概高度是6米，算起来比我们在河西走廊看的那个明长城还高一点。这里其实现在都是经过简单的整理，要不然没有这么好走。照壁，现在就去内层看一下。这里面呢，肯定就是他们家族最核心的人员居住的。那一来到这里呢，又看到一个照壁，然后左右进去呢，才是他们里面的院落情况。你看上面内部的结构也是夯土，跟那个建造长城是一样的，一层一层。
那下面这两个难道是门栓吗？这个都有20-30公分的长度跟宽度啊，这么巨大。这个是内层的城墙，把整个里面包围住了。当我走进这个内层的时候，通过这些遗址发现，这是我迄今为止见过最大、最豪华的山寨，真的比我之前在河西走廊西北看的那些古城都更大、更豪华。从这里呢，也凸显了晋商在明清时期的那个财力。这里面真的太大了，太壮观了。我们一般都会讲，这种山寨呢，普遍房屋不是太大。来到了内城，我们就发现它里面建造的房屋，就不是像我们刚才在外城和瓮城看到的窑洞。这里面呢是院落的形式，全是一个院落连接着一个院落的。大家看看这里，这里有一个通道，这里也有。这个就跟我们在山下看到那些地主大院、晋商大院是一样的。我们之前去看那个李家大院、方城相府，都知道这样每个院落呢，它下面是砖结构，顶部呢用木头，然后院落之间呢是有一条通道。其实这里也是一样的性质。那么这一块呢，我猜想很有可能就是以前的那个地主老爷、财主老爷居住的地方，真的是太大了。那么这个山寨为什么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？我们刚才也说了，它是属于明末时期建立的，当时主要是为了躲避战乱，躲避李自成。后面清朝入关之后，局势相对稳定下来了，他们常家又是作为8大经商之一，变成了皇商，那么他们就不需要躲避战乱，躲避土匪，那这里呢自然就用不着了。因为这些晋商它本身就在太谷、平遥、祁县这些地方拥有大的豪宅，这个山寨只是作为临时的场所。还有一点，我们经常说这种山寨呢，最开始是那些大地主建造的，那后期经过变迁，可能就变成土匪居住了。那这里有没有可能呢？其实真的有，大部分的山寨其实都改变不了进程。一开始呢，地主建造，后来时局稳定了，或地主家里衰落了，这个山寨就废弃了。那碰到战乱时期呢，土匪又来这里占山为王，来这里居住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又这么大，环境也还可以，所以土匪来这里，我觉得是很正常的。像这一块都是以前有人居住的，现在算是船员断臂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内城现在没有剩下什么，我们就往外走了。刚才我们说这个地方是一条通道，我脚下有一个通道，我刚才又重新研究了一下，也查了一下资料。大家看这个山洞，其实呢，它这里以前就是一个通道，这个跟我们看那种地坑院一样，这里有个道路直接这样下去，然后呢通到里面去。而这里呢，它下面也是有条道路的，是通往那个寨子的外面，相当于是连接着整个寨子真正的大门。这个宝寨走完了，我现在倒有点怀疑了，就是这个通道以前有没有？因为刚才我们走了，从瓮城到外寨是有一条暗道的，它有暗道，这个应该是用不着，它整体是防御的，它不可能到处开那个通道口嘛。所以我猜想，这个应该是后期不知道什么时候把它在这里弄了一个通道出来。我们一开始呢是从这边上来的，然后这里有个瓮城。一开始说这个是隐蔽，是挡住窑洞的，我现在反而觉得这个隐蔽呢是挡住里面这个通道的。现在呢，我们走一下前方，刚刚在上面看的话，这里非常明显，就是像走地坑院一样，一个通道下去。而这里呢，明显看得到它这个通道口呢比较宽敞。那么我查了一下资料，这里应该是以前正式进入这个寨内的通道，其他的都不算。这里还有点不一样哎，在洞口看起来很大，其实走到这里呢，感觉是挺小的。你看，这下面呢应该是雨水冲刷过的，以前呢大概是2米左右，因为当时财主嘛，他要把财产弄上来，所以道路的话一定会相对来说宽敞一点。这个我查了一下资料，是一直通往寨子外面的，然后到了前面这个地方，就是我们刚才一直看到那个竖井啊。
这就是我们在上面看到天井，这里有一个门，就是我们刚才走过的。它这个门其实是在那个下面这个通道的正上方，等于这里是2条通道嘛，在上面能够攻击。这条通道现在这里由于时间久远，这个天井下面有很多泥土是从上面倒塌下来的。现在呢，我得通过这个通道走出去，非常矮小啊，估计得爬着或者蹲着走。大家看看，得这样滑着下去，因为这里全是泥土。哇，好陡啊！这里面也很黑，这些泥土呢，全是从上面倒塌下来堆积在这里的，起码把这个通道淹了2/3。以前通道可能2米或者3米，现在呢1米都不到。我得扶着这个墙壁，太陡了。继续走，即将走出这个山寨了。我已经出来了，这个地方才是以前寨子真正的通道，寨门就在这里。那么很多人可能会说，他弄得这么明显，不怕土匪或者那些攻进去吗？其实大家刚才看的话，里面有几十米的通道，那如果在里面堆一点土的话，水也进不去的，所以他这里就不用担心安全问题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回到了这个山脚下面了，再这样看一下这个寨子，全部都是绝壁啊。那这个古寨今天我们就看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